大家好，我是七七。今天呢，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个新的系列，就是我的一平米幸福系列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一些厨房小家电类。那之前呢，在我的一些做饭啊，或者是烘焙的视频里面呢，大家也都会问到我用到的一些电器啊，或者是锅具、模具，还有一些烘焙的材料啊，粮油、米面等等等等。那我也想呢，就是分专题来跟大家汇总的分享一下。那你感兴趣哪个，或者是想要先看到哪个的话呢，也可以在弹幕或者是评论当中呢分享给我哦。那今天分享到的这些小家电呢，都是我使用年限呢，基本上都是在一年到一年半以上的，所以说呢，我也可以说是非常有发言权了。它的一些特性啊、优缺点啊，以及多维度的使用场景，我都会呢，在今天的视频里面呢，全方位的给大家分享，也希望呢，给你提供更多的信息。也快618了嘛，那趁着有折扣的时候呢，大家可以按需购入，理性种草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元气满满的一天肯定要从一杯咖啡开始，没办法，不喝咖啡的话就会觉得昏昏沉沉的。如果你也是不喝咖啡就会死星人，记得扣个一啊。那我是胶囊和手冲的混合来的，毕竟这样也会比较省嘛。我也是很精打细算的过日子的。磨豆机的话呢，或者是磨粉机，我就挺喜欢小熊的这款的。这款我大概用了3年了，可以说是非常有发言权了。它磨豆的速度非常的快，精细程度呢也比较可控，而且用了这么久，你可以看到基本上是没有什么磨损的状态，也还蛮好的。我记得买的时候也就70-80块钱，然后不磨咖啡豆的话呢，也可以打其他的干粉类，我觉得可以说是性价比之王了吧。有的时候还是会很想念那种很香醇很浓厚的咖啡，所以呢我也会用胶囊。那这个胶囊咖啡机我用的还是 Nespresso 的这个，到现在也用了大概1年半左右了。它可以做多种口味的咖啡，而且呢还可以打奶泡，有心情又有手艺的话呢还可以拉个花，造型呢也非常的简约，而且你们可以看到它一点都不宽，不会占地方，对于小户型来说也是非常友好了。它操作界面呢很简单快速，一点都不复杂，就是有点像傻瓜机的感觉。各种的参数呢都是可以调节的，比如说牛奶的量啊，然后牛奶的温度啊，咖啡的量啊等等，都是完全 OK 的。所以说你可以按照自己的需求来定制化操作。它价格呢其实也稍微贵了一点，也是我大概1年半之前斥巨资买的一个了，但是我打算用个4-5年嘛，所以说呢算下来还是挺值的。毕竟在外面的话一杯咖啡也要30块钱左右了，所以呢我觉得可以。哦对了，你们有什么好喝的胶囊口味的话呢，也欢迎弹幕或评论给我种草好呀。关于咖啡的话，其实我也想买一个滴漏的咖啡壶，如果大家有推荐的话呢，也可以弹幕或者是评论分享给我啊。接着要跟大家分享一个早餐神器，就是适合的这个三明治机。那到现在为止的话呢，我也是用了很久了，超过半年以上了，每天早上呢都会用它，因为它用起来真的非常的快速方便。基本上呢你就可以在里面煎火腿、鸡蛋、香肠等等，然后简单一压几分钟就好了。完全是一锅出的一个早餐神器，真的不会浪费时间，又可以吃到健康的早餐。我之前分享过4款巨无霸的超有料三明治，你感兴趣的话呢也可以去看哦。接下来要说的这个呢，真的可以说是家庭必备的，至少我们家是，就是小米的这个净水器。水质对于身体呢还是有挺大的影响的，不然的话真的会容易有一些结石的问题，去医院的话呢你懂得的，就是人不舒服钱包也要受罪，所以这个物件呢还是值得治的。接下来北鼎的这个蒸炖锅呢，我也是真的必须要分享给你们，因为我实在是太经常用了，不管是蒸饭、热饭，或者是蒸菜啊、炖蛋，或者是汤粥，几乎都可以在这里完成，不用煤气，而且呢更加的省钱了。还有呢就是它的噪声几乎可以忽略不计，这都是非常大的加分项了。它使用场景真的是太丰富了，我基本上现在一蒸的话呢就是直接插电，然后在手边就直接蒸就好了，也不用再去打煤气啊什么的。性价比之王的小熊又登场啦！那这个是一个绞肉机，我也用了大概1年多了。你们都知道我喜欢包包子啊，做各种丸子啊，肉丸、鱼丸等等，所以自己在家里面绞肉馅的话呢，就是比较方便，也很干净卫生。这个绞肉机呢挺厚实的，绞起来也非常的均匀，而且它有双层的刀片嘛，所以呢就是更加的均匀，也比较够劲儿。而且这些配件呢它都是可以取出的，所以清洗起来呢一点都不麻烦，真的不得不感叹科技。完全可以解放双手呀，而且你们懂的，避不开的性价比。这个就是我做的手打鱼丸的那个视频，如果大家对于无添加的手打鱼丸感兴趣的话呢，也可以去我的频道里面的去搜索。
接下来要分享给大家的这个北鼎的 mini 养生壶，可以说是办公、居家、旅行三合一的一个单品了。尤其是在公众的场合用，真的是非常的重要。在家里面呢，煮养生汤也很方便，材料呢做弄好之后等着喝就可以了。旅行携带也不怕磕着碰着，而且一点都不占地方。当然呢，也有很多创意的玩法，脑洞大了你们也可以自行解锁哈。这次618七七也开了一个北鼎的团，也实实在在的为大家争取了一些优惠，还有赠品。你们可以看看有什么需要的呢，也可以去下。下单就是找客服报七七，然后订单备注七七就可以了。那所有单品的一些详细的信息呢，我都会放在后面的 B 站动态里面。这个电饭煲之前也有小可爱问过，就是小米的这一款，它的容量呢基本上三个人吃呢就是刚刚好的。然后呢，我就有用它煮饭啊、煲粥啊、煲汤，或者是做一些电饭锅的食谱都是可以的。当然主要还是用来煮饭了。我觉得它就是那种性价比很高，然后没什么可挑的。颜值呢也还不错，比较简约。不过在用了将近两年之后，我发现它有一个小缺点，就是它后面的那个插座呢是有一点接触不太好的。终于来到最后一个啦，你们知道我除了爱做饭呢也爱烘焙，其实就是馋得很，哈哈，所有好吃的没有不喜欢的。那今天呢跟大家分享北鼎这个烤箱，这个烤箱也是绝绝子了，它还是有蛮多优点的，一台顶六台嘛，烘焙啊、烤肉、烤菜、烤披萨、发酵啊，然后烤一些红薯、栗子等等，风干还可以做空气炸锅来用，可以说呢就是无所不能了吧。而且呢材质非常的容易清理，这个也很重要，人生处处有惊喜啊。今天七七携手北鼎一起来给大家送福利，评论区揪小可爱送迷你养生壶和随心杯，也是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陪伴与支持啦。这期的分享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啦，希望你们会喜欢，那我们就下期见吧，拜拜。